第十四课，我老家在东北，我家北边是山，南边是河，那一定很热闹，大概需要半个小时。你家离海远吗？词语：北方，老家，东北，农村，北边，北面，南边，南面，河，空气，环境，交通，方便，一定，热闹，东边，东面，西边，西面，车水马龙，多，多么，吵，死，东部，西部，城，楼，地下室，之户，院子，树，开，需要，小时，海，海边，晚饭，散步，南方，对面。